圣诞节最好的礼物，小星星圣诞树，准备星星条纸，这样系成一个五边形，把两端都拉紧。然后这样一直卷完。最后把多出来的头塞进去，沿着边捏成角。这样小五角星就做好了。再用一张卡纸卷成一个圆锥形，用剪刀把下边剪平，上面沾满双面胶，再把小星星按照自己喜欢的颜色顺序粘上去，最后粘完就可以了。